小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搭建小猪佩奇超市。超市货物架拼装好了，然后拼装收银台、收银机、超市拼装好了，欢迎小朋友们来购物哦。小兔子瑞贝卡是收银员，祝妈妈佩奇购物愉快。妈妈，我要葡萄汁、面包、南瓜、萝卜，还有饮料，一共是208元。今天购物好开心，有这么多好吃的，嘿嘿嘿。小朋友们喜欢超市购物吗？我们下期再来光顾哦，拜拜。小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分享玩具蛋，快来拆拆看里面有什么好玩的啦。健达有男孩版、女孩版的哦。这个是男孩版的，这里面是好吃的，哇，牛奶、巧克力，很香很甜哦。这里面是新奇玩具，快拆出来给小朋友们玩一玩。上面有玩法，还可以带在书包上面，美观实用又好玩。是复仇者联盟，小朋友们认识他们吗？蜘蛛侠、绿巨人、美国队长、钢铁侠、蝙蝠侠，我们的是钢铁侠。来玩一玩，把2个部件扣在一起，把它穿进去，这样就可以带在书包上面了，是不是很酷？把卡片折叠一下，钢铁侠出击！哇，好棒啊！哈，像不像一个陀螺呢？需要把卡片击倒啦。接下来我们拆超级飞侠小爱旅行箱。小爱真可爱呀！小爱是一架粉色的飞机，小朋友们想不想和小爱一起去旅行啊？去环游世界吧！大概能伸缩。打开旅行箱看一看，里面装了什么呢？哇，好多好吃的！实用的旅行箱拆完了，还可以用来装一些小物件哦。里面有精美贴纸、小爱、多多、乐迪、酷飞，哇，还有很多糖果、果汁软糖。酷飞是草莓味的，乐迪是芒果味的，小爱是苹果味的。小朋友们喜欢吃糖果吗？吃完了糖果记得刷牙漱口哦，爱护牙齿。小朋友们，
更多好玩的我们将在下期分享哦，拜拜。佩奇，妈妈买了很多食物，帮妈妈放冰箱吧。好的，妈妈。先把冰箱打开喷雾，才可以保鲜食物哦。哇哦，冷气好大啊！冷气冰冰凉凉的哦。这里面放西兰花、胡萝卜、草莓，这边放豌豆、茄子、玉米，这边放葡萄、牛奶、红辣椒，食物都放进去啦，赶快关上门。下面的抽屉也有食物哦，有牛奶和柠檬。哇，这个冰箱好大啊！小朋友们喜欢吗？打开看一下。哇，冷气好大，好冷好冷。妈妈，食物都放进冰箱了。佩奇好棒啊！妈妈要奖励你喝牛奶。真香！吃葡萄。谢谢妈妈。小朋友们喜欢帮妈妈做家务吗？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